Hello，朋友们好。上次发过一个12分钟用空气炸锅烤排骨的视频，收到网友的留言问：空气炸锅容易清洗吗？还有朋友说容易操作吗？今天就跟大家详细介绍一下如何使用空气炸锅，详细步骤，怎样清洗空气炸锅。还有我经常喜欢用空气炸锅做的几款菜肴：烤薯条、烤蔬菜、烤肉。今天一并分享给朋友们。空气炸锅近来大热，健康无油，让爱好吃油炸食品又关注健康的人垂涎。空气炸锅就是用空气代替原本煎锅里的热油，用近似太阳的热风对流加热，以热风在密闭的锅内形成急速的循环的热流，让食物变熟。同时热空气还吹走了食物表面的水分，让食物无需滚油，也能达到近似油炸的效果。首先推荐我最喜欢的气炸锅版的番茄炒蛋。切好的西红柿拌入一些番茄酱适量，加入一点黄油、盐和胡椒粉，搅拌均匀。再加入少许白糖，也可以加入蜂蜜，不过我觉得蜂蜜在高温下营养都流失了。搅拌均匀，放到烤篮里，将温度设置200度，烤8到10分钟，非常软烂。我更喜欢软烂一些的西红柿，根据个人的口感。看，烤了10分钟之后，冒着泡的西红柿。准备4枚鸡蛋，打散，加入少许橄榄油、胡椒粉、一点盐。准备一个容器，刷上油，倒入打好的鸡蛋液，将温度设置200度。我只烤了4分钟就好了，烤出来的鸡蛋饼特别好，不回缩。将鸡蛋饼切成小块，然后将烤好的西红柿倒在一起。再倒入用水、芡粉、生抽调好的混合液，搅拌均匀，再烤4分钟，美味的西红柿烤蛋就出锅了，感觉比炒出来的好吃很多。最重要的是少油、省时、更健康。吃上一口软软糯糯的，更喜欢空气炸锅版的西红柿炒蛋。现在和我先生一起去林子里采鸡油菌，准备回来烤着吃，带上我们家的狗。野生鸡油菌是瑞典人最爱的野生蘑菇之一。鸡油菌是世界著名的4大名菌之一，具有清目、利肺、益肠胃的功效。很多瑞典人都有自己的秘密地点，是不会告诉别人的。但是只要肯花时间和力气，林子里是非常多的。我最喜欢吃新鲜的野生鸡油菌，怎么做都好吃。桌子上面这些鸡油菌还有几个大的 called 油行呢，都是最好吃的蘑菇。我们一共去了2次林子，就采了这么多回来。现在我就洗一些来用空气炸锅烤着吃。将小烤盘刷上油，倒入拌好调料的鸡油菌，加了一点盐、胡椒和黄油，200度10分钟就烤好了。鸡油菌在烹制的时候菇体很吸油，吃的时候一口咬下去，蘑菇的汁液和油水被挤压流出来，如鸡油一般，故此得名。鸡油菌吃法很多，炒、烤、煲汤都很美味。南瓜宴，自己种的南瓜又叫西葫芦，营养价值非常丰富，含较多的维生素，尤其是钙的含量极高，用空气炸锅烤着吃非常美味。将角瓜片切成厚片，面粉、鸡蛋、五香粉、一点盐，加些水调成糊状，放入角瓜片，均匀地沾上面糊。空气炸锅事先预热5分钟，将烤篮刷上些油，放入沾满面糊的角瓜片，160度烤20分钟。趁热表面刷上些许橄榄油，撒上些椒盐粉，吃起来表面有些脆，里面很软烂，很美味，是减肥佳品，既可以当饭又可以当菜吃了。气炸锅虾仁葱花烘蛋，鸡蛋3枚，加入生抽、白糖、五香粉、橄榄油，搅打均匀，再加入切碎的葱花和香叶，再搅打均匀。然后将烤盘刷上橄榄油，边缘也要刷上，倒入虾仁和小青豆，倒入蛋液，搅拌均匀，放入烤篮，温度设置160度，烤10到13分钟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美味出锅了。我们先来品尝一下。表层酥香，内层蓬松软嫩，大虾和鸡蛋结合在一起，
咬一口细细咀嚼，满口留香，回味无穷，真的是特别美味又非常简单。还有角瓜好吃的做法，就是把角瓜切成厚片，双面刷上烧烤酱汁，放入烤篮，160度烤20分钟，出锅就可以吃了，软糯鲜香。如果喜欢放些奶酪，再放些奶酪再烤1分钟，也非常好吃。炸薯条，我是用买来的冷冻的薯条，直接放在烤篮里，温度设置200度，烤20分钟，中间可以拉开翻一下，继续烤，时间到了，烤好了。特点：口感香脆，低脂，健康无油，非常好吃。我先生最爱吃的烤鹿肉，用自己喜欢的调料，提前1个小时腌制好，放入栅栏内，加入少许水，温度设置180度，烤12分钟。这个时候的口感特别好，鲜嫩多汁。如果时间烤久了，肉质就发硬了。烤猪里脊肉，口感也特别好，外焦里嫩，鲜嫩多汁。烤肉丸都很好吃，自从买了气炸锅呀，少吃了不少油，而且也省时，方便很多。还有烤玉米，您一定要试试哦，比煮出来的好吃非常多。这是空气炸锅的说明书，一定要收藏好。我每次都是按照这个温度来调节，你要烤的肉类和蔬菜类适当调整就可以了。气炸锅的使用方法，我们来仔细过一遍。气炸锅呀，通好电源后，屏幕是黑的，要仔细看才能找到开关，轻轻触摸开机。左侧加减号调节温度，最高200度，按加减号增减温度。右侧调节时间，按加减号调节时间长短。调节好后，按中间下面那个开关键就开始启动了。烤的过程中，随时可以拉开检查食物，不需要按关机键。检查完之后，直接关上，自动继续烘烤。气炸锅的后面是排气孔，在烘烤的过程中会排出气体，最好放在炉具上面，打开吸油烟机，排出气体。空气炸锅的清洗，柠檬汁和醋去除异味，在容器中加入等量的白醋和柠檬汁，放入栅栏里，打开空气炸锅2分钟。醋和柠檬蒸发可以去除空气炸锅中的异味。清洗栅栏这部分比较简单，直接将栅栏放到水池里清洗，按下黑色按键，烤篮就和下面分开了，可以分开清洗得更干净。再次按下黑色开关，烤篮放回到原处。烤篮下面会掉下去很多食物的残渣和油，放热水加入几滴洗洁精，用毛刷仔细清洗干净。栅栏和下面分开清洗，然后用清水多冲洗几遍就可以了。清洗加热管的部分，海绵擦软面的部分，淋上热水，挤上几滴洗洁精。记得要用海绵擦柔软的一面擦洗，因为这些金属上面的涂层用粗糙的一面容易产生刮痕。每次烤完肉之后，油脂会溅到上面，轻轻擦拭就干净了。每次清洁就很容易了，如果时间久了就不容易擦洗了，所以每次用后，等冷却了之后就可以清洗了。我用纱布和竹签做一个清洁棒，纱布上面要留下一半软的，可以弯曲伸进去擦洗，用皮筋给固定住。先将气炸锅倒放，更容易清洁加热管的部分。先将喷壶里加1小勺苏打粉，摇晃均匀，喷洒到加热管上面和里面。然后缝隙处用纱布棒伸进去仔细擦洗，因为纱布棒体积小，可以伸进去，这样就可以把很多缝隙处都擦拭到了。最后用抹布反复擦拭干净就可以了。白醋和水，白醋也有较强的去污能力，白醋和水1:1，擦拭一些比较难清洁的污渍，用纱布棉签多擦拭几遍，用抹布擦干净即可。
苏打粉和酵素或苏打粉和水有超强的去污质的效果。某些特别顽固不好清洁的地方，用酵素或水和苏打粉调成糊状，涂在污渍的表面上，停留几分钟，再清洁，效果非常好。平时的咖啡渍、茶渍去污效果都非常好。这是我常用的2个大茶杯，擦过之后锃明瓦亮的。今天这个影片不小心太长了，把我自己也累到了，非常希望能帮到一些需要的朋友。空气炸锅的品牌不同，使用上可能有些差异，但总体上不会差太多。今天主要分享了空气炸锅的使用的步骤和清洁，还有几款我平时喜欢的菜肴。那我在这里祝福朋友们，愿神佛保佑您和家人平安健康，下次见。